王晶无厘头喜剧代表作，众星云集，连配角都是明星。刘德华、关之琳、吴君如、陈百祥，连配角都是邱淑贤和曹查理等一线大咖。虽然距今已经33年了，但每观看一次都感到十分爆笑。剧中贤世超、牛经帆、口臭棋是3大损友，贤世超就要娶魔女多琳娜为妻，牛经帆和口臭棋极力反对。他们认为贤世超一旦娶了多琳娜就会被吸成人干，两人为了兄弟的以后，决定阻止这场婚事。于是他们找到了徐定贵，一起来到贤世超的家中。没想到即将要成婚的新郎还在祭奠自己死去的青春。楚红、青霞、嘉玲、美凤，永别了。哎，你对以前马子还蛮有情的吧？那当然咯，我以前跟每个女孩子谈完恋爱啊，都拔她一根毛留作纪念。后来还用来编了一条毛巾呢，还真是个渣男。3个人趁机劝贤世超再想想。贤世超看看自己的前女友们，一个个如花似玉，闭月羞花，立刻决定逃婚。但没想到多琳娜直接对他进行了预判，带了一大群人，直接穿着婚纱前来堵门。穿着婚纱的吴君如没有形象的挖鼻孔，给人一种另类的喜感。在当时那个年代，很多女明星都非常注重自己的颜值，吴君如的这一举动堪称冒险之举。但其实在拍摄这部影片时，吴君如的处境已经非常尴尬。长相并不精致的她走女神路线会让人感到生硬，想去扮丑但又放不开。后来吴君如想通了，自己本来就没有多少名气，没有人知道自己是谁，即使在电影中做出一些夸张举动可以扮丑，也没有人关注。但是没想到这部电影上映后，大家不仅关注到了吴君如，还对她那个夸张举动记忆深刻，甚至后来更是被称为女版周星驰。几兄弟被当场抓包，口臭棋没办法，只好硬着头皮说自己是为了要开门红包，还不忘顺带敲诈一把。哎，开门红包是999999块9毛9啊！多琳娜带来的大哥瞬间就炸毛了。牛经帆看着口臭棋手足无措，决定自己亲自出马，拖着多琳娜一群人开始了对红包的讨价还价。贤世超和徐定贵准备趁机翻窗跑路，但这里是24楼，这翻的不是窗，是阎王爷的生死簿呀！一边是焦头烂额的想逃跑，一边是耐心全无的堵门外。大傻哥表示再不开门就放火烧屋。几兄弟没办法，牛经帆只好快速传授贤世超嘴遁功法，然后打开了门。尽管有了武力加持，但在多琳娜面前，贤世超还是觉得自己力量的渺小，没有任何还手之力，就被扔在了床上，还被逼着签了卖身契。这份合约是说啊，从今天开始，你一辈子的收入包括薪水、兼差、客串卖屁股、当乞丐挑大粪、过年的红包、死人的礼金，90%都是我的，那10%是我老爸、老妈、姑妈、姨妈，还有我的老相好的。为了防止贤世超再去找自己的青春，多琳娜直接在贤世超身上画了几个大字：我有疱疹，生人勿近。贤世超瞬间感觉一辈子到头了，在床上流泪这段还真有点我见犹怜。婚礼时间很快到来，徐定贵也与女友豆豆参加了婚礼。这部电影也是邱淑贞主演的第一部电影，因为影片中她扮演的主角名叫祛豆豆，所以影迷们亲切地称呼她为小豆。随后，邱淑贞与刘德华这一组合再次携手出演了《超级学校霸王》《精装追女仔之三郎之一族》《赌城大亨》等电影系列。徐定贵哥哥公司经营不善，导致欠下霍氏2亿巨款，但徐定贵的哥哥却不以为意，称只要商场开业就能还清赌债。但霍氏企业的李经理却不是个慈善家，表面上说可以宽限几日，却在背地里拿出律师函要冻结徐氏资产，还拆了徐定贵哥哥最喜欢的金马桶。徐定贵看着对方如此不近人情，扬言一定会在霍氏内部爬得比他还高。李经理嗤之以鼻，表示自己刚好休假3个月，如果回来之后徐定贵能混到自己头上，那自己就跪下来舔徐定贵的脚趾头，还要当众裸奔。豆豆也知道了徐定贵破产，他嘱咐徐定贵一定不要让自己的老爸知道。豆豆老爸过于势利，被他知道徐定贵破产，小情侣就要黄了。但一看到豆豆老爸，徐定贵就明白，就算自己没破产，他俩也要黄了。原来刚刚豆豆老爸在街上偷东西，正好被徐定贵看了个正着。徐定贵直接就是一个惩恶扬善，将豆豆老爸送进了警察局。臭小子，别让我再碰到你！眼看要和豆豆老爸撞个正着，徐定贵只能敷上面膜。豆豆老爸还要看相册，为了不暴露自己，徐定贵急忙将相册扔下了窗外，却不想正好砸中了警察的脑袋，警察直接找上了门。那是因为我刷马桶的时候不小心被硫酸给泼到了，我妈妈好伤心哭了7天7夜，特地从深山采草药给我糊在脸上的。徐定贵好不容易将警察忽悠走，正准备嘚瑟，就被人擒住了手臂，擦掉了脸上的面膜。原来是你这个臭小子！这下子2个人两两相望，唯余失望。
但豆豆老爸又想到了徐定贵送的房子，这好像也不是不能原谅，甚至拿出了珍藏多年的好酒。我说把九龙塘一栋32层大厦送给他养老，这就搞定了。你还有钱吗？没有啊，九龙塘也没有32层大厦。眼看这个人马上就要变成一家人了，徐定贵公司的员工却突然来了，还揭穿了徐定贵已经破产的事实。这下子豆豆老爸瞬间就不想和他一家人了。徐定贵沮丧地回到家，看到自己家人现在住的破板房，心中更不是滋味。我们混进他公司，没有人会认识我们的。我们抓到他的把柄，抓到把柄弄的是鸡犬不宁，天翻地覆，一塌糊涂，玉石俱焚，同归于尽。为了帮助徐定贵，钱世超、牛经帆、口臭旗3大损友决定一同进入敌方公司，收获霍氏集团的犯罪证据。几个人说干就干，他们很快了解到公司有一个四眼妹，是一个十足的母老虎，公司的大小事务几乎都要经过她的手。徐定贵也发现，老板总是翻看员工的抽屉，看看自己职员抽屉装些什么，就可以知道他对公司有没有归属感。抽屉里的东西越多，就代表员工越把公司当作家。为了能让老板信任自己，徐定贵带着睡衣、睡袋、洗漱用品进了公司，成功吸引了董事长的注意。董事长认为这小伙子一定是个可塑之才。另外的3兄弟则在摸鱼，竟意外闯进了会客室，发现了3个智能机器人。机器人功能十分强大，点烟按摩完全不在话下。牛经帆看着2兄弟玩得不亦乐乎，用锤子将机器人敲掉了。当日本客户来公司验收成果时，机器人当着客户的面报废了。徐定贵经过一段时间的调查，认为霍氏集团是一个好公司，不忍心因为自己兄弟的原因让霍氏丢掉订单，于是让3兄弟扮演机器人，在客户面前演一出戏。徐定贵指挥3个机器人言听计从，成功引起了客户的兴趣，转手就订了1万台。霍先生，我们要订1万个机器人嘎，一定要快点啊！拿下大订单的徐定贵成功升级为行政助理，但徐定贵并不满足，他要和权力大的四眼妹交朋友，并在情人节这天给四眼妹送了花。为了尽快博得四眼妹的信任，钱世超决定牺牲色相，但家中的妻子太过于彪悍，小心点洗呀，这胸罩几千块一件的啊！你又没什么胸。哼，照你这么说，你干嘛还穿内裤啊？钱世超经过9981难才得以逃出。晚上摘掉眼镜的四眼妹前来赴约，灯光照射下竟显得风情万种，直接就勾走了钱世超的心。徐定贵也邂逅了霍氏小姐妮蔻，并帮助徐定贵躲过了大傻哥的搜查。哎，我帮你脱身。好，好了，不准看哦。俊男靓女刚一出门就遇到了豆豆和豆琳娜，心虚的徐定贵只能转身回屋。眼看几个女人就要遇上，钱世超只好躲进电话亭。眼看豆琳娜马上就要发现3兄弟急中生智，假扮劫匪，对着钱世超就是一顿乱砍。豆琳娜急忙和钱世超撇清关系，为什么都没看到？钱世超被拖了出来，眼看就要成功逃脱，豆琳娜还是认出了3兄弟，对着3兄弟一顿胖揍。在外出差的李经理害怕徐定贵升职太快，怂恿同事给徐定贵穿小鞋。钱世超狗改不了吃屎，为了泡妞用熊猫盖住胸前的字。小女生果然被他的雄性魅力折服，少女们不断的爱上我，我为了不想伤害那些无知的少女，我绝不轻易给人家看。钱世超那叫一个嘚瑟，得意忘形，竟游起了泳。于是胸毛全部掉进了水里，胸前的字也全部露了出来。美女慌了，钱世超也彻底泡妞失败了。另一边，徐定贵认识了霍氏集团的真正持股人大姨妈。为了哄对方开心，他不惜在打牌时作弊，让对方胡牌。但这招没用多久，就被李经理的同事截胡了，这让徐定贵很是发愁，不知道还有什么方法哄大姨妈开心。就在这时，竟然遇到了那天帮助他的美女妮蔻。此时的徐定贵才知道妮蔻的真实身份，这是我女儿小寇。3个损友都劝徐定贵拿下妮蔻，但徐定贵已经有了女友豆豆，他不愿伤害2个女人。但看到自己的爷爷，徐定贵还是犹豫了。想要计划成功，就要拿下妮蔻，但想泡妞就需要钱。兄弟几人加起来都凑不出几个子儿。就在3人近乎绝望时，钱世超拿着所有家当跑去赌马，不过好在他赌赢了，赚了个盆满钵满。几兄弟信心满满，包了场，准备好氛围。万事俱备时，钱世超竟又将刚刚赢回来的钱输了个精光，因此包好的场只能变成大排档，浪漫的华尔兹也变成了响亮的唢呐。但妮蔻的眼里只有徐定贵，对这些东西并不在意。就在2人相谈甚欢时，就要坠入爱河时，豆豆被老爸逼着相亲，也来到了这家餐厅。徐定贵兄弟急忙赶来通风报信。徐定贵为了不被发现，只能假装叉子掉了，急忙将头埋下。本想等豆豆走过就继续晚餐的，但没想到妮蔻和豆豆竟是老相识，2人在中学时竟是十分要好的朋友。
徐定贵是站也不是，蹲也不是。妮蔻察觉徐定贵还不起身，非要伸手将他拽起来。好在此时餐厅的灯及时关了，徐定贵才逃过一劫。豆豆，这是我男朋友安迪。哎，你好，你好。哎呦，我肚子疼，我要上1号啊！那你快去快去。豆豆到这里也是相亲，于是看见徐定贵的朋友时，不免有些心虚。牛经帆看出了豆豆的心虚，表示如果今天豆豆继续相亲，就让自己的黑社会大哥砍死这对奸夫淫妇。说一个王八蛋泡豆豆，对不起阿贵。去年你不在，我撂倒好几个。还有啊，那个介绍人也逃不掉，我把他牙给打掉了。成功吓跑了豆豆的相亲对象。徐定贵则提前一步来到洗手间，对着豆豆上演了一出苦情戏。我现在是穷光蛋，我没有钱，你脚踩2条船也是应该的。妮蔻以为徐定贵在见义勇为，也没有多想。徐定贵也在四眼妹的帮助下，知道了李经理经常挪用公款，两人决定合力找出证据。口臭旗和牛经帆来到李经理办公室翻找，没想到大傻哥竟在李经理办公室看守，还睡着了，做起了春梦。青蛙王子，对着口臭旗亲了起来。牛经帆则趁机找出了证据，徐定贵也终于知道，造成自己家破产的罪魁祸首就是李经理。就在几人越混越好的时候，李经理竟然提前结束了休假，并开除了几兄弟。四眼妹表示不服，带领一半员工发动了一半运动，就是所有事情都只做一半。公司的老总只能妥协，他也知道徐定贵的工作能力，将几兄弟请了回来，并聘请徐定贵为财务总监，还答应帮助徐定贵重振徐氏企业，前提是让徐定贵去参加妮蔻的生日。不巧的是，妮蔻和豆豆的生日竟是同一天，两人还约定了一起过。趁豆豆还没来，徐定贵找借口离开，再以豆豆男友的身份回来。牛经帆故意借口打蚊子，将阿珍的眼镜给打碎了，高度近视的阿珍就没办法看清徐定贵的脸。徐定贵也在见阿珍的时候故意说了日语，徐定贵凭借着自己的机智，在二位美女的眼皮子底下溜走了。可徐定贵脚踏2条船的秘密还是被发现了。在同一家花店订的花被花店老板放错了贺卡，妮蔻在得知徐定贵对她只有利用之后，甩了对方一个耳光。这下徐定贵又变得一无所有，一家人继续蜗居在漏风的房子里，祸不单行，迎来了台风。正当他以为豆豆永远也不会原谅自己的时候，豆豆竟然冒着雨走进了小屋，二人也在此时重归于好。妮蔻也和李经理一起走了进来，表示自己已经和李经理订婚。几人还没反应过来，台风刮了过来，小屋摇摇欲坠。徐定贵决定先让妮蔻和豆豆出去，没想到贪生怕死的李经理推开二人，率先一步离开了小屋。为了平衡小屋的重量，徐定贵牺牲了自己，好在几人合力才勉强将他给拉了上去。经此一事之后，妮蔻彻底放弃了和李经理订婚，她衷心祝福徐定贵和豆豆长长久久。暴风雨也停了，霍氏集团董事长来到小屋，他知道是霍氏对不起徐氏，看在徐定贵帮公司赚这么多钱的份上，直接撤销了律师函，并且开了李经理。